等的五大希僧，成全一手大仙哈，还有我们的周全人，各位点禅师的苦心栽培，还有各位全贤的指导虚心指导，后学才有这个机会来跟。那首先呢，后学想跟大家问一下哈，我们是不是做什么事？我们是首先我们比如说我们去找工，我们去做一份工作，我们是不是相信我们工作后我们老板是不是会给我们薪水？我们是不是相信我们做的这份工作，老板会给我们薪水？然后我们有相信，我们才会去做，是不是？那比如说，那有相信，然后我们有愿力，去做，我们找到这样的工作，我们花时间去做，有那个目标，有工作的目标哈，然后有这个工作，那我们是不是要去做，老板才会给我们薪水？如果你没有去做，老板有可能给我们薪水嘛？是不是？那有做了，老板才给我们薪水，这就是有做的结果。那跟这个结果其实跟我们修行也一样哦。那请问大家，我们来佛堂修办道，你的目标是什么？是我们花那么多时间来学习，比如说我们今天晚上听课然后我们在学习我们平常我们的那个第二个理论在学习，一直在学习，在办到佛堂修办掉，我们要做什么呢？是不是这就是我们首先我们第一点就是要相信，我们对于我们的道有信心，相信我们最后我们有信心能够成佛，是不是那么我们的目标就是要成佛那成佛首先你有这个目标，你没有去做，你没有去实践，你没有去修行，你还是没办法达到这个目标。所以呢，我们最重点的我们要相信有相信，然后有目标，最重点的还是要去行。如果你没有去行，你光有那个目标，有那个方向，你没有去做，你永远达不到你想要的目的。就像我们找了工作，我没有去做，那你能够领到薪水一样吗？这一样的道理那我们要想修行，我们要想成佛，我们就一定要去做，所以行是最重要的这个就是我们最后的正行，就是能够成就。你有修行，你就能够成就，你有去实践，有去做，有用心去做然后你就能够有成就，能够最后能够成圣成佛能够达到你所要的目标所以呢，信愿行正呢是达成佛道、度化众生的步骤，也是修行，一直修行的过程，成佛的必经之路所以这4个步骤都前面这3个步骤就是最后这个才能够证得这个最后的果位所以前面信愿行它是必经的那佛经也跟我们讲仙佛，你们先跟我们讲说，信为道源功德母，信人远离生死苦，信人长养诸善根，信为菩提做基础我们信是一切成功的基础，成圣成佛要由信而入我们是不是我们相信？首先我们相信我们所做的事情一定会达到那个结果，我们想要我们就是相信我们要的那个结果，我们才会去做。那我们成圣，我们想要成圣成佛，就是要由信而入这是仙佛跟我们讲的来，首先我们来先信第二就是信请问各位前贤，你们相信佛菩萨跟我们讲的话吗？如果不相信佛菩萨跟我们讲的话所以像佛菩萨跟我们讲说大地众生
接近如来智慧德相，但因妄想执着不能证的。其实活菩萨，我们相信活菩萨跟我们讲的话哈，但是因为我们的贪嗔痴慢疑，我们眼睛看到的、耳朵听到的哈，还有心想的哈，这些哈妄想执着哈，所以才不能过哈成圣成佛。涅槃经也跟我们讲，一切众生皆有佛性，有佛性者皆。我们要相信，我们本来就是一种，我们本来就具了如来德性，如来佛性啊。如果你不相信你自己会成佛哈，这样一定成不了佛啊，因为你对成佛的心，你怎么可能成佛呢？所以呢，我们一定要相信我们本来就是佛。那第二点呢，我们要相信哈，我们守道真理真天命真，相信我们求的道是真的。我们求道的时候嘛，得了三宝，师尊跟我们讲说哈，白羊三宝本是万物的结晶，尽含历代祖师的真传妙义哈，乾贯古今千经万典的实相奥机。我们求道得了三宝，三宝心法哈，它是以心印心的。三宝呢，它不在文字哈，以心印心。就像世尊，是先讲了哈，无有正法也常涅槃妙心，直相无相哈，妙法门不立文字，它叫别传。它虽然不立文字，但是它其实是立含了历代祖师他们的真传妙义哈。我们就是我们得了三宝哈，我们就是要好好的保守。平时呢就是我们平时每天都用三宝来修持哈，以心印心。那个三宝呢，它本是万物的结晶哈，我们就是要好好的修持，好好的用三宝来回归我们的本性，我们的良知良人。那白羊三宝，三宝老师跟我们讲说，道如果不真哈，能够传唤道如果不真哈，就是在那个白水圣地有说过一句话哈，道如果不真，能骗得了一人，能够骗得了这么多人吗？能够道如果不佛九州这土，它像我们的道场在新加坡马来西亚还有菲律宾还有越南各个国家都有我们的道场所以呢，道如果不真，如何能够传遍万国？下来我们讲天命迷失也是真的哈。如果道真理真天命真哈，唯有道真理真天命才能够成真，才能够真哈。像我们师尊师母首领的天命都是真的哈，它是应时应应的。在山西省大同府的七佛寺就有这样一个碑文哈，就是母定山岩度缘人，父使虚房降道缘哈，临出太公传圣道，太来天真办收缘。这个呢，第一句话母定山羊度缘人哈，就是说老母呢是定金羊、红羊、白羊三个时期来度化我们这些黄胎缘人、黄胎佛子来回返无极里天那第二句话不使虚房降道缘是说在金羊期老母呢派伏羲氏呢掌道坛呢开始传这个道。那易经记载呢当时伏羲氏仰观天象天之象普观呢地之仪
那观鸟兽之文啊，了解了宇宙之间有一个无穷无尽生生不息的真理，也就是我们走求的这个道。因此呢，就发下了先天的八卦那将道呢蕴藏在八卦之中呢，流传下来。那这就是降道的起源。那第三句呢是临字，它是地泽临卦，上坤下瑞，那代表的是红阳旗那太公呢是礼上的圣号了，就是说在红阳旗呢，老母是将太公礼上来传这个道，那是阐扬内圣外王的大道。那太来天真太来天真半收言的第四句呢，它是地天太卦，上坤下乾，代表的是白羊旗，还有我们的师母孙素贞师母的圣号派遣来老母来派遣来师尊师母来办三朝普渡在办那个幕后收言这个普渡收言的法事。这也是都是在印证的说我们天命无私是真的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的有一个泰国高僧求道的。看一下一个视频。3岁，求道当时为238岁的老和尚，平日持戒谨严修持禅定，才德兼备，颇受当地居民敬仰。上图2002年陈述大仙沈典传师、周讲师等前往拜访高僧留影。台湾的詹典传师得知这项传闻，一来想目睹老和尚的法相，二来想借宿当地的寺庙，以作为办道的食宿之地，因而一行8人，坐了20小时的车程，7小时的路程爬上山，来到这间寺庙。当詹典传师一行人来到寺庙时，老和尚及其弟子早已两边排班，在山门恭候詹典传师大驾。当詹典传师向老和尚言明，想在此借宿，没想到老和尚说在3天前，济公活佛恩师已向老和尚言明，于某日某时，有台湾的典传师将到庙来，能传给你超生了此的心法，届时可教寺中弟子求道，但不可勉强。大道之殊胜，乃有缘者得之。故老和尚今早带领弟子打扫内外，迎接詹典传师的来临。在前一天晚上，老和尚召集寺内弟子时说，老和尚曾于100年前灵性已能离开肉体，至气界各天游玩。有一日经南天门，他想进南天门到里天，却被把守南天门的4大金刚挡住，言明要进南天门，须有3宝之印证方可。而老和尚修持乃弘扬其之法门，自然不懂玄关在何处，口诀为何及合同如何保持，所以不能过去。老和尚当下乃问4大金刚，如何才能过南天门？4大金刚告知现今白羊印律，须在人间求得1贯之3宝心法，方能超气入理达本还原。老和尚回到人间后，更加强自己的修持，平常不轻易接见陌生人，也很少不出寺庙大殿，希望有一天能求得大道。然而在100年前大道尚未普传，台湾人都无法求道，遑论远在泰国偏远地区，人烟罕至的深山。
更没有人知道这里有一位年龄238岁的高僧。而现在台湾各族前人被语言传师漂洋过海，大道方能在泰国普传，因而当老和尚眼里，本身要在明日求道时，寺中大小和尚也都说要求道，以达超生了子，故而当沾点传师以传人，到山上寺庙时，便在庙中办道，全寺的大小僧侣皆求道，更证明现今白羊印语，大道普传唯有求道，方能超生了子，躲灾避难。目前就说20几小时，好，3年7个小时，前贤看这个泰国的高僧他求道，他100多年，他现在已经200多岁了他100多年前他就有那个他的灵魂就能够出窍，然后去游天堂地府，但是他没办法进南天门，他就所以说我们求了道，得了三宝是多么的重要能够让我们超生了死，了道归真让我们可以脱离六道轮回，能够回到是求了道，我们还是要去做，要去行，要去度化众生，我们才能够打本繁衍才能够回到我们的故家乡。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然后我们求了道，我们求道的时候是有烧一张龙天表文，然后下里有跟我们讲说地府抽筋天榜挂号100岁年老，如果有真修实练我们的灵性就可以直往西方十界世界不用再堕入地府受世生六道轮回之苦。我们虽然求了道，但是我们要真修实练那第5抽筋天榜挂号然后身软如棉这些印证其实在后学的公公100岁年后学公公96岁过世他真的是身软如棉，因为这个视频后学没办法放不然就放给大家听，因为让大家看看，因为后学公公他在过世后差不多48小时，后学给他拍了我们在拍的那个视频，他的手是非常的柔软，你怎样跟他摆都是一样的，这证明我们所求的道真理真天命灵识是真的以上这些都在证明我们的道真理真天命灵识是真的。这个就是刚泰国高僧求道的那个照片。然后第3点，我们要相信仙佛显化是真的这张图呢，就是在仙佛显化在那个印尼一个印尼画家画的，这个印尼画家他去开仙佛班，本身他是有阴阳眼他有阴阳眼，然后他就在开法会的时候他就把他在开法会的时候看到的那个景象他就把它画下来那法会是四周呢都是佛光的普照那前面呢这4个呢是4大法力主正前方呢就是我们的关圣帝君关法力主还有后方的是张法力主，还有我们的右边呢是李法力主，还有我们的左边是叶法力主然后后面呢这边呢是8仙有8仙，然后这边后面是右边呢是5教圣人。那在后方这里有2个莲台，
莲台，这就是我们的师尊师母哈。我们师尊师母从右边来下来，然后跪在这前面哈，然后跟前面的这些就是一些冤亲债主啊，他跪在这边恳求冤亲债主，让我们能够好好的听班听课哈。然后我们然后听完班听课，然后是做功德，然后再来回向给他们，让我们能够好好的。然后旁边呢，这些呢，这围了一圈呢，就是那些天兵天将哈，在这边护法，还有旁边这些就是我们的我们的历代的祖先，他可以拿。就是我们如果班员，我们有来听班，我们听课，然后我们的那个祖先都能够拿一朵白莲花，然后在外边也可以听。所以我们如果有班，我们就要能够尽量的去听班，我们的祖先也能够沾光，不用在地府受刑哈。所以我们在世的哈，如果有人求到我们的祖先是能够沾光来求他，然后听道理的。然后如果我们的各位前后有功德，还可以回向给他们，这些我们的亲人，我们的历代的祖先就能够提升一级哈，他们不用地府然后受难。所以这个听班听课对我们智慧的提升，而且对我们的祖先是非常的重要。接下来我们在那个拜年的时候，仙佛显化的片哈，这是一个坛主，她老公在旁边这些佛显化的哈，然后大家看一下。这些仙佛显化都是真的哈。然后第4点就是信生死轮回、因果报应、业力在是真的。因果报应，所以说种善因得善果嘛，种恶因得恶果。种瓜得瓜，种龟；种瓜得瓜，种豆得豆，不可能种。不可能种不爱的芹菜龟哈。这都是有因果的，你种什么你就得什么。像我们有一个因果经里面讲说哈，现在这是聪明智慧为佛因，因为前世呢是痴呆念佛人啊。如果你相貌呢是端庄为佛因，前世呢是有采花供佛，所以今生呢是相貌很端庄很庄严。所以呢这些都是有因果。然后还有我们有一位前贤哈，就是大家如果有看到这本书《愿力可抵业力》这本书，就知道这个是我们的一位前贤就是我们澎湖习坛主的女儿贝山的因缘所以写了这本《愿力可抵业力》，这个是因果报应都是真的。如果还没有看到的前贤，可以来爱享佛堂拿一本回去看哈，这是真正的真的哈。因为贝山的原因，贝山就是在10几年前哈，他因为有一次就是肚子很痛，这是因为100年前哈的一些以前的业力找上来哈，拿着黑历史要来找他，这就是以前的冤力在要来找他，然后去医院大小医院看，然后去台中的龙总，然后都找不出病因，然后整个人已经昏迷哈。然后后来呢，就是因为我们台中的那个张坛主哈，然后就跟他讲了这个求道的因缘，然后让他有机会来个求道，然后求道发愿要把度人的功德、社坛的功德这些回向给冤亲债主，让他们也可以得到那个功德，有功德可以
把功德回向给这些冤亲债主，然后被伤，然后才慢慢的好起来哈。这些就是我们愿力可抵业力，愿大利大啊。所以说，我们要相信因果报应哈，我们要发愿哈，愿大利大才能够了悟。然后第五就是信仙佛正信是真的，仙佛正信，我们仙佛所讲的话，我们是佛菩萨跟我们讲的话都是真的。佛菩萨是真语者、实语者、不怀疑者、不异议者，他们所讲的话是真的，我们要香火圣信。还有仙佛下来临坛守结言的圣信都是真的。第六就是相信三期末劫以偏盘转变是真的。这从只会开天、丑会辟地、隐会生人哈，然后到七佛治世、三佛收敛。我们现在已经到了五会交替的时候，三佛收敛哈，金阳期、红阳期、白阳期，现在我们是白阳期。为什么三期末劫转变是真的？它从我们现在以前新娘结婚，新娘是穿红色的，然后到现在红阳期，以前红阳期是穿红的，到现在你看新娘的结婚婚纱礼服啊，很多都是白色的婚纱，是不是？然后还有建房子，以前是红砖红瓦，然后现在墙壁呢都是粉刷成白色的，这些转变都在告诉我们，这转变是天盘的转变是真的。然后我们要相信，圣贤仙佛是人修成的哈。布袋戏里面王继雄跟我们说33天外天，33天天外天，天外有神仙，神仙呢本是凡人做，只怕凡人心不坚。所以呢，只要有信心一定可以成佛。那贤贤，你们相信圣贤仙佛是凡人修成的吗？还有像释迦牟尼佛，他原来是释迦太子，是一个太子嘞。他太子，他将来有可能做皇帝的，可是他为什么要去修行？他去游了4层门，发现了人间的生老病死的，所以他立下决心，他要修行然后观世音菩萨呢，也是人修成的，她原来是一个公主，然后她修成了观世音菩萨。所以呢，我们一定要对成佛要有信心，一定可以修成。那对成佛要有信心，那修行想要做成佛，那一定要有愿力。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我们的那先看后学先一个小故事，就是一个愿力的有一个在古老的那个波斯帝国呢，有一位王子呢他的相貌呢，他是很端庄，相貌很好很帅的一个王子他殿中呢也有很多的金银财宝啦，每天吃的啦是山珍海味他穿的呢是绫罗缎，但是呢他就是他旁边呢，他也有很多仆人啦、侍从啦、丫鬟啦来照顾他，可是他一点也不开心为什么？因为他驼背。你说他一个王子驼背，对他的心是很伤他的心那这个生理上的缺陷呢，就让他呢，就是性情呢，他很容易怒，而且很自卑自怜。他就这样呢，过了20年他一直这样子情况就很不好的情况，因为他驼背，作为一个王子驼背，对他的心情就是造成很不好的影响
那有一天呢，这个驼背的王子呢，就看到枝头上呢绽放出那个润叶，他就忽然呢，他就觉悟了，到了自己一直活在这种奇怪的情绪中他实在是没有办法改变什么，他应该呢要有手新的行动，爱无行动。然后呢，这个王子呢就请工匠呢，在那个皇宫里来铸造一座铜像。那铜像呢高大英挺，那也配着长长的剑然后骑着白马，那意气风发。当然呢，他雕刻的这个铜像，这个王子呢，他是没有驼背的哦。那每天呢，这个驼背的王子呢，都会抬头然后围绕着这座铜像在四周在转。那一边呢，就仰望着这个铜像然后就这个气宣扬的铜像呢那就在想那就是他就在想这个铜像是不是自己的化身就这样呢，他就一直在那边转了半年过去了，1年过去了，他有一天呢，奇迹就发生了，这个王子呢，他的背不驼了他呢竟然跟铜像一样那一般腰也挺直了嘞腰杆也挺直了，也可以配起的长的肌然后还骑上了骏马。所以说呢我们要学习像王子这样子有那个愿大才有力大。如果我们也能够积极的为自己设立一个愿望有一天呢，我们也能够克服自己的弱点缺陷，我们也可以像王子一样那我们在我们在修道的过程中，我们也要像王子一样，不管碰到什么困难我们也能够克服自己那我们的愿望就能够实现，我们成佛的愿望就能够实现那佛也跟我们讲佛有三不度无厌者不度，无信者不度无言者不度，无信者不度，无厌者不度。你看佛都跟我们说了，你不信他也没办法度你无厌就是你没有你的愿力，你没有你的目标，没办法度你，你不想成佛因为你对成佛的目标都没有了，所以说他也没办法度你。那天发菩提心也跟我们讲，菩提心文跟我们讲说入道要门，发心为首，修行即悟，立愿当先。心发则众生可度，愿力则佛道堪成。如果不发广大心，必坚固愿，则重经成觉依然还在。所以呢，华严经也说呢，忘失菩提心，修诸善法，是名魔业。是醒安大师写的《现发菩提心文》就是想要我们修道一定要发心，入道又要发心那发心一定要立愿，发菩提心要度化众生。那发众生的心，首先要立愿，立什么愿？立成成佛的愿有立愿才能够成就佛道才有立愿，你就会去做，才能够成就佛道。你如果没有立愿，你就光修行诸善法你没有立这个，就没办法成圣成佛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我们仙佛菩萨所发的愿像观世音菩萨也发了12大愿不度尽天下众生誓不成佛。地藏王菩萨发了72大愿，地不空誓不成佛。释迦牟尼佛也发了4大宏愿众生无边誓愿度，烦恼无尽誓愿断，法门无量誓愿行。这仙佛菩萨他们都发了大愿
才能够成就活菩萨。那弥勒祖师，我们的老祖师发了48条大愿，其中有一条呢，要画娑婆世界为莲花汤。那我们活佛深知，佛恩师也发了3大宏愿，在先天救度众生，达本繁衍；在后天移风易俗，促进世界大同，继往开来，为复兴中国传统，中国固有文化哈。那我们弥勒祖师跟佛恩师他们发的这件宏，也就是我们首要做的哈。我们现在要我们的老师做哈，因为这也是我们现在要做的哈。我们要救度众生，达本繁衍。我们现在所做的就是要老师所发愿的我们是老师的徒弟，我们徒儿，我们就要老师做事情。那老师呢，也会在我们的身边帮我们哈。这些呢都是菩萨哈，他们发的愿哈，他们都要为众生得离苦哈，不为自己求安乐。那我们也要学习发菩萨这个大愿。那我们求道的时候，我们也发了10条大愿。这10条大愿呢是基本愿大家来复习一下哈。第1条诚心报守，第2条实心忏悔，分道呢是实心修炼第3不可虚心假意，第4不可退缩不举，第5不可欺师灭祖，第6不可藐视贤人，第7不可不尊佛规，第8不可泄露天机，第9不可逆道不懈，第10不可不量力而为分道呢不诚心修炼。这是我们求道时发的10条大愿这是我们，因为我们有发愿，我们才能够求道才能够得。那我们求了道得了道，我们就要修道。那在我们修道的过程中，我们还要发扬大法传的6条大愿这个是佛盘注册的愿你光求了道，你没有修，你没有还是没办法回到我们的故家还是要修这是佛盘注册的愿。第1条众圣心法第2条财法双施，第3条亲口如数，第4条舍身办道，第5开设佛塔，第6开方下种。然后我们现在来看一下我们的第1条大愿，众圣亲传众圣亲传出发心，就是众圣亲传，就是我们要把我们的盛世就是像我们正式就是我们佛堂有班有课我们还是我们要赶快来听班听课，就是要效法前贤的精神然后就是为了让我们这些后学能够明白前贤的明别圣人的智慧，让我们能够好好的修行。这些盛世呢，人人都有份，袖手旁观是愚人就是我们化众生的盛世这些我们都有份，我们不要袖手旁观我们要学前辈的精神，效法前辈的精神，好好去你看我们的前辈为了度化众生，现在好多我们的点安师前人点安师还有我们的理论各个都很发心佛堂有什么事情，你都可以看到他们的身影，他们都非常的辛苦。第2条就是财法双施财施呢
财师有如井松水，一边串打一边生，3日5日不打水，何成边到指南边。我们有看过水井的水会冒出来的，是不是？我们每天打水，它都每天都会，你一直打，它还是一直在那边啊。就像我们打水，你没有打，那些水也是一样淹到，也是一样满到那里。那你打了，它还是一样满到那里啊。它不会说因为你没有打它，它就满出来，也不会因为你没有打它，它就没有这样子，它一样都是在那样，你打完了，它一样水又满到那里，都一样的啊。你有打，它也是到那里；没有打，它也是到那里。它就是已经会水一点例如你有打上来，它还是会满到那里，就是一定会再生出来的意思，就是那样子哈。哇，还不要像我们有一句话说钱在理，像我们都听说过王永庆先生嘛。王永庆先生，你看他虽然他赚了很多钱，可是他能够钱在银行，人在天堂，然后呢，子孙呢对簿公堂，是不是？他的孩子现在他为了他留下的财产在对簿公堂，你说他如果在世的时候知道这样子，他会多伤心，还不如把这些钱然后捐出来做一些善事，然后不会让子孙这样子，是不是？那法师呢，功德是无边，随缘度化广成前，各有能力尽表现哈，正功不昧，众义助念。法师呢，我们就像后学比较坦蛮，他比较恭维了。后学其实讲话就是好。我们今天我们去度化人，就是法师，我们去度人啊，去疼前人啊，不一定说你一定要讲很多的大道理。你去度人，去帮助人，你来求道还是你是什么道很好，就在旁边讲一句也是度人，就是成全人，让他们能够了解到，虽然我们不会讲很多道理，你可以邀请他来佛堂，让其他的前贤来成贤，也是度人啊。然后我们去，如果像看到你们去菜市场买菜啦，还是去哪里去上班啊，工作的环境啊，还是同事啊，这些也可以去度人、成全人哈。这些也是法师，不一定说你一定要讲的很多的道理啊，像不一定说我们要讲像我们的前人啊，还有我们点还是他们会讲很多的道理才叫法师。其实你度人、成全人，让他们。第二点。好，第三呢，就是清口如素，素呢就是吃素，入口清，吃口清。吃素呢不是以初一啊、15啊，还是吃369啊，还有的吃什么花甲灰菜哈，这个不叫清口如素哦，这个只是真的要前天都吃素才叫清口如素啊，前天，而且要那种咱讲三字经不好的三字经嘛，人爱写上面讲话就是有妄语啊，两舌妄语口有事业嘛，及语妄言、两舌妄语这些都是我们清口如素的人那也有一句话说，有德者超我身，无德者藏我命你要有德，能够有德的人的就是一只鸡，它是有德的人吃它，他愿意让它吃。然后我们无德，我们无功无德，我们吃了它，我们就能够几天看点人的了没有？我们从以前到现在，我们是不是也是？我们要怎么去？我们要我们就是说，我们要去清口如素。从现在我就跟6行清口如素，我们就是要
从现在开始，我们要亲口读书，要发起，得从今就是天断节佛盘手天化能力清传体关系，我们要发起悲心，从今天开始，我就不再吃众生的肉，我要跟他关系，然后我要把这些我所做的功德，然后回向给他，我要立业亲口，立业不是然后度化众生，你有立了这些愿，然后佛牌就有你的名字所以呢，这些就是我们要说到我们这些，我们都是没有是单位愿力。第4条就是要说，我们把我们的平常我们能够到佛堂家里的事情处理好，能够生出老爸妈来佛就是来厨房煮帮忙吃，帮忙切菜煮饭还有一些是帮忙在外面指挥交通还有这些都是在这上天都会看到所以呢，我们要把自己能够把自己的时间利用出来分出来，然后这家事情处理好，就是要利用时间来做一些修行办道的事情。第5呢，就是开设佛堂人间一佛堂，仙佛跟我们讲，人间一佛这一间佛堂有1300多。我们求道的时候，是不是有跟我们讲说，讲师跟我们讲说要修到3000功800多年那我们这一间佛堂就有1300功，那我们还差了1000多功，那我们平常就是要扣掉这1300功，我们还有1700功我们要去做。所以说我们要做一个人，我们有3分功德，上天会给我们7分然后又有10分的功德，所以助人设佛堂助人这些都是还有我们塑佛堂有什么好处？塑佛堂就是人间可以邪鬼邪神可以避开，他家庭有佛堂，然后让同修可以来这边学习。那塑佛堂可以让同修一起学习还可以让同修一起交流这是多么好的，可以让大家一起，然后让同修的祖先都可以我们的家庭平安的化解，这是多么好的事情塑佛堂有这么多好处。开放下种呢，就是到还没有那边，比如说还没有那边完全没有人求到的地方，我们去那边开放，也就是一个开放的求神然后去渡人，然后仙佛呢，当你立志要去开放，仙佛呢，他就随时会在我们身边然后会帮助到然后你立愿开放要渡人，在那边设佛堂的那不会上天只会帮助我们早日有利。但是这不是你开放渡到他仙佛呢，他也会在旁边帮助到这是神人共当，不是说你一个人去看仙佛也会在一起帮助到，所以说是神人。第3点就是仙佛菩萨跟我们说圣人不厌不调邪众生呢不厌不成佛。所以你看我们前面讲的那些圣贤仙佛，他们也是立下了宏愿然后我们这些众生，我们这些我们这些后世是要有愿你没有愿，你没有去做没有愿没办法先取圣成佛。像我们工作，我们没有工作，我们也拿不到
清水一样，拿不到公斤一样。所以说，业也是行功立德的也功利。我们要行功立德，一定要有业才会去做。那业也是修道人的途径。业只有立这个业，就是向上天业也是自己的功德，业是仙佛的契约，就是我们修道人跟上天党的契约，就是合同一样。我们没有上天党和工党契约，你可能修遇到困难了，我就说不想修了，这么痛苦，这么累，这么辛苦，修到那个就不会有信心，就不会有愿力，就不会去做。业是我们跟仙佛的契约，我们已经跟仙佛打了契约，我们要修道，我们要放道，我们要去要打帮助道要我们已经有打了这有一定的契约了我们是不是我们在青春宴还有年终的悔过宴生宴这些，还有我们是不是都有在立愿，然后平时的都有烧表文，都有跟上天许愿这些是我们上天的跟仙佛的契约我们都有就是我们年初年终这些我们都有立愿，这些都是我们跟仙佛的契约。所以安利这些业有什么好处呢？能够把握方向，目标可以约束自己的心它可以报答天恶已失的，可以增加仙佛的资历，佛法注册成就佛道。安利最少至少要我们才可以报答天恶失的它有利业天佛的仙佛。他立了业没有做名的，立了业我们是不是要去死如果没有去做，光立业也是没有用的我们立了业有那个目标，先不是好好的去死，那接下来去死。那先问的里面就是不如一个实践，就是要去做是非常的重要那老子也跟我们讲说，和道之木，生于毫末九层之堂，其为土。先以之行习土下那我们呢？行道呢，就是要意思就是说自己的毛病脾气改起，日常伦理道德要做起，要遵实正道要成大许下，像道场的文化呢学起，然后呢去行功立德，行功了念，要去行善事那仙佛正信根本就说修道无出呢，道有那修道行道呢，那所以也讲说地不愁不成器那如果你修道呢，不愿呢，就不成真，不好就不成圣不恋父母呢，就没办法去成功。所以说呢，在修道的过程中，修讲办行。那在行修是有要先求道，然后再道，求道得道，再学道，再经过学道，然后再修道。修道的过程中就要讲道、办道、学道跟我们说呢，学道的时候呢，要越学越和气；修道呢，要越修越欢喜；讲道呢，要越讲越入心；办道越办越去下来我们来看那到底学道要学什么？修道人要如何来学道呢？修道人就是要从日常生活中举手投足待人处事、应对进退，这些呢都是在学道。那我们要学天之德，学地之厚，学海纳百川，学包容别人之短处，学会看别人的。这些都是我们应该从修道人要学的。
第二点呢，就是修啊，讲这样的第二点。那修道要修什么呢？就是要修自己的脾气毛病啊，要真修而非口讲。有人讲成功的公共啊，讲一套做一套啊，这不是真修哈。要真而非口讲，修道呢要修掉教心，修掉罪在心，让自己时时刻刻呢在恶劣时中呢都能呈现圆满。就是在修道的过程中所要。那讲道呢，那讲什么？讲就是如何行道。讲呢，就是要弘扬佛法，阐述不正之大道。讲就是要日日时时讲好话，对不出口，不要有3个是公的人或是较好的人或这些讲的台语不知道大家听没？所以说我们不管别人讲什么哈，我们就是要善语，也不要在背后问别人的是非，然后说是非就是是非之人嘛。所以说我们要口出善语。然后第4点就是犯，那犯又是犯什么？犯呢就是使，就是做起来。就是像我们隐私引我们进来求道，我们是好奇的。那隐私助我们进来求，有张公公德唱歌会他求，然后他助了这个人以后成了道，那他是，如果他成了道，那隐私是不是他的前行？他成道，他是不是也沾光？然后为了别人，当然也是为了自己，他成了道，他的隐私，他当然也能够沾光，是不是？所以呢，犯道是为了别人，最终还是会回归到自己身上。不要替天犯道，替己行道，因为天不言地不语啊，只有我们人才能够代替天话。那我们来，因为时间快到了，我们这首歌我们就不听了，我们就来学一下那这首歌是叫《起头》哈，就是我老师跟我们慈悲的哈，要实现佛的慈悲心，明理去修养生哈，深透世间的无尘，免回破红尘，做良善哈，做良行，看足精神，引我他一家亲，先到机会。然后第二个是修天道，自己好的修持愿学习，不管环境是如何，都本着造诣梦想，自己一生的操劳到最后无结果，他不伤心无奈，是不是？然后第3，讲道理要先修自己，而否太修持深海大道，痛颠理考，一考验一心智慧，单考己心里面，若诽谤，那对将来成道是有理。就是我们在修道的过程中我们要遇到考验，遇到诽谤不要退步老师跟我们讲就是不能退出将来成道就有理。然后半圣道入天地呢，现在要当其时时刻要抱持一名，不能合助你不成全，结人入结情，是辛苦你暗昧师傅天赏为了期望。我们半道主不管姐妹来这个重担呢，老师要叫我们要担起来，要时时刻刻要成长才能够跟老师一起牵手为友。那天后跟我们讲说要有信心，有自力，学道变成成功，有诚心，有爱，说道变成成功，有信心呢，有实力，讲道变成成功，有真心，有活力，换道变成成功，有诚心，有毅力，行道变。我们前面讲了这么多行呢，所以呢，就古德又跟我们讲一丈不入行一尺
些呢，就是我们做的，我们要行，是独善其身，自己一个人修，还是要跟着团队走？就跟着团队，一个人走，你走累了，你就想停下来。如果你跟着团队走，是不是你会一直走？然后团队会互相的加油，然后要跟对团队。比如说我们是让小朋友一起读经，他跟进读经的团队，小朋友是不是喜欢？那我们求道得道，我们跟对修道的团队，通过修道时间成功。像孟母三迁，他孟母第一次，他是住在一个那个木莲旁边，然后想孟子从小就很聪明，然后他们在那边采花果，然后人家送葬的队伍在那边，然后孟子就会协助做那些字，一直教，然后再练一些送葬的那些字，然后孟母看。然后第二次听到了一个就是在旁边，然后孟子呢，他就跟着那些人发鸡呀发鸭那样子，然后就去写这些，然后孟子就想说这样子写这个也不行，然后孟子呢又搬到了一个学堂的旁边，就是呢孟子就看到人家在读书，然后就跟着学堂的。让那些小孩子一起学习，说我们要有智慧的选择，我们要跟修道的团队，还是然后这个广标人的广标，这个邻居的邻居，哈，所以说我们要跟对的团队很重要哈，然后跟对正能量的团队，所以非常的重要。你做你相信的，你去有意愿的，然后你一起有去做，然后最终呢，就是会挣得好，是不是？还有真修持，就是我们哈，就是我们成道、正道啊成。然后我们现在看看我们已经成道的成神哈，他们在人世间哈，他们是如何修行的哈，很有成就的。他们会通透呢，然后上天呢就是可以认定的，啊，所谓呢它是天定的，那我们呢不用担心，我们在修道过程中呢，一次呢我们教上天呢，上天就是清清楚楚、明明白白，他不会亏待我们哦，那我们呢尽管呢去做哈，去行呢，他把成道呢、正道呢。交给上面，可以从汇丰的节钱回来的节眼钱哈，中国水他的，他们的说的话的语气啊，还是他们感到气氛快乐、灵感觉好，就是有在说他们在世呢怎么修，他们就会怎么得哈。就像圣人所说的哈，天上的口味，人间地。第二就是愿力行动力正的天天口味，正品生活认真菩萨们，因为愿大力大嘛哈，他们行，只有愿力大愿就会去行，能够证得先天口味为正。个人的发心呢，用心呢，使人努力牺牲付出的奉献不同呢，将来成就的口味哈，修正的口味也会有所不同哈。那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当场所成就口味的各位前人辈哈，他们所成就的口味是，像我们成道的何老情人成莲德地经哈，他先碰到口味莲德地经，然后我们何老
上，因为得了钱的话，他的在牺牲，那他把钱也能够用到跟就是当还三光嘛哈，所以他也已经有能够成就了弟子菩萨。那前天来请奶奶成就一手大仙，我们的陈柏霖也还是了一德大仙。然后第三点还是呢是哲恩大仙，还有我们经常听到的那个，就是你们何老前台，还有这个是陈春老前台哈。还有我们我们会听到的，翻唱到的菩萨地菩萨啊，还有白水圣地啊，其实他们都是证了这个道真真听真道，我们所提到它是真的，但是从真的不会不是他们用心的，就是看这个话，用心修行，才通天小事，这个学问。然后最后或许让西施来跟大家做一个解读，就是净土是观千万善愿力法灯，一个是西方的观音，就是才能够进得做到圆满人生。一定要信愿行三德性，就是才能够证得圆满到圆满人生。净土各地情形呢，圣凡如意。我们分享心愿行证哦。当我们今天分享理想前贤跟我们分享的心愿行证哦，因为我们修行呢，大部分都是要有信、有愿、有行，然后才能够证嘛。哦，就好像我们在看《金刚经》，还是所有的佛教的经典，信受奉行，所以信受奉行跟信愿行证的都是一样面的字。所以呢，在信愿行证，它是要面的字。所以呢，在信愿行证，它就是我们在修行的一个大方向、大目标嘛。因为佛经跟我们讲的，为什么佛经跟我们讲的，为什么要信？佛法大海，唯信能入门。信为道源功德。所以呢，我们要对我们在修行的这一条路上呢，要有信心。有信心呢，然后才能够有力量。如果你有疑问的话呢，就没有力量可以使；没有信心的话呢，你心中有，你当使出来。所以你没有力量使出来呢的话呢，你在这一条路上呢，就可能有阻碍、有挫折、有种种的不顺还是障碍。所以呢，在佛经跟我们讲的都是让我们先有一个信念。信念呢，然后才能够产生一个力量，有力量我们才能够在修行的这一条路上呢，可以进，它不会懈怠。所以你在我们知道，像礼拜一、礼拜六我们那个曾经反弹那个传回领队呢跟我们分享，完人呢，因为我们都是一般的凡夫俗子嘛，一般的凡夫俗子要怎么办？或许以前常常在分享说，信徒跟信士有什么不一样？然后对吧？伊唔知什么伊咧拜拜是咧求什么啊？是伊对着妈祖咧行是求什么啊？伊行3天、行4天、行5天、行6天，伊唔知为什么咧行。但是信士呢，他就不一样了。
他是真正的在对我们的自己、对我们的生死有所了解。古时候的士呢，就是读书人嘛，读书人呢就比较明理嘛，所以老师跟我们说的，不明理焉修道。所以你如果没有明理的话呢，你就没有那个信心，没有那种信念，所以在修行的这一条路上呢，可以走得更稳、更久、更远。所以信愿行正，就是我们修行人一个最好的目标嘛。那么愿呢，就是原来的心嘛，你要找回自己原来的心嘛。就好像老师在跟我们讲的说，白羊大喜，精彩可期嘛，不要以评审自己嘛，只要小心谨慎答题，立愿了愿为第一。道之宗旨永不离，佛规礼节莫忘记，言行举止要得体。若肯依此行去呢，保证你一定万事如意。所以呢，我们刚才听理想讲师跟我们讲的，最起码我们有没有照我们得到的时候，那这10条大愿来实践，来行动。如果我们有照着十大愿来做的话呢，那我们在这一条修行的路上就有一个方向，就有一个目标，我们就不会偏离的。所以愿真的是很重要啊。所以呢，刚才你想跟我们分享的嘛，无愿呢不能成仙佛嘛。所以你看那个观世音菩萨也好，地藏王菩萨也好，所有的仙佛都有发下了弘誓大愿嘛。但是他们的愿有达成的吗？没有嘛。像我们知道的，观世音菩萨立的要度尽人间的善男信女嘛。那地藏王菩萨要第一不空，事不成我嘛。那第一有空了吗？没空啊。但是他有成果了吗？成果了。最主要的就是要我们的那一点心。你在10条大愿呢，有没有在尽心的去做？重点是在这边嘛。重点是在这边嘛。所以在行当然要去实践，要去实践嘛。如果我们有信有愿而不去实践的话呢，那我们就不能知行而已，就很难达到目标，达到目的地嘛。所以呢，理论师时常跟我们讲的，1000万个里面呢，不如一个实践嘛；1000万个心动呢，不如一个行动嘛。所以我们在实践行动当中呢，去体悟、去了我们的愿，去体悟道真、理真、天命真，那你才能够真的由内心生发出那一种力量。那一种力量呢，是别人没有办法。你像讲师跟我们说的，要学修讲伴行嘛。所以呢，在行的过程当中呢，你像讲师跟我们说的，要学修讲伴行嘛。学就是要学我们的佛规礼节，学我们佛坛的一切事情嘛，不管是厨房也好，清洁工作也好，服务工作也好，还是上讲台讲课也好，我们都要可以得心应手的来应付，好得所得。所以在学修讲办的过程当中呢，我们一定要很努力的去做因为今天时间的关系，也要到了
诵经的时候呢，或许就不耽误各位大家的时间的关系，也要到了诵经的时候呢，或许就不耽误各位大家的时间的。感谢点灯师，感谢各位先贤后呢，或许就不耽误各位大家的时间的。感谢点灯师，感谢各位先贤给后贤这个机会，好，谢谢大家。好，那感谢各位先贤给后贤这个机会，好，谢谢大家。好，那我们今天明日的单就送到这里，大家一起平安，好，大众齐起立，向国家不献单，我们学到成功，三公，三公，感谢两尊天公，感谢两尊天公，温道月公，在公，在公，感谢两尊天公。感谢两尊准备提供，好，大家待会见。好，各位姐姐晚安，待会见，拜拜。有点会顺放出去吗？有点呢，顺放出去。使用这个笔记型电脑萤幕就可以做直播。使用的程式叫 OBS Studio， 可以在 Google 搜寻 OBS 空一个 Studio 工作室的意思。OBS Studio， 它第一次下载以后，第一次设定就要选，我只使用虚拟相机，只有使用虚拟相机哦，就不必给它什么网址啊、金钥匙，不必填那些资料，但是要设定好哦，要设定那个来源长镜，先长镜，然后来右边呢左下角连接他们两个设定连接他，要调整切换才有办法上，然后这个连接端上我们要读经呢，读经半个小时左右。这个在读经，正上读经，声音不是很大声的。啊，
嗯嗯嗯嗯对对嗯对对面向以上共经功德，面向日天开心，非常昨天先河活动。
了解患者如何有感情造成无形道德专业练习解冤释怀，助其减轻变化病魔折磨之苦，得以早日康复。身心健康，不会增长。南无阿弥下生弥勒尊佛。南无阿弥下生弥勒尊佛。南无阿弥下生弥勒尊佛。感恩理论慈悲，感恩护天人慈悲，感恩普陀师慈悲。各点同事、各领队、各部领队、各群属、各堂主、各讲师们，优秀的前贤，晚安哦，晚安哦，晚安，再见哦。优秀的前贤，领任的、副领任的、主宰、堂主、讲师、前贤们，大家晚安。晚安哦，后天的慈悲，感恩各位点同事慈悲哦。今天晚上的直播有明德班，都是网络线上开班的。然后，明德班呢7点半到8点45或者50，然后9点就线上读经。通常的读关圣帝君、伏魔真经、弥勒教苦真经，然后是回向，他的回向，或者是有的某某成照啊，百年寿终的，要帮忙功德回向，要诵心经1次，然后弥勒教苦真经3次，最后才是回向文。今天你的直播啦，这个叫做荧幕直播，那所用的这个作业程式叫做 OBS Studio，OBS 空一个 STUDIO， 可以Google搜索，可以找那个有繁体中文版的下载以后，下载安装以后，第一次要选那个我只使用虚拟相机，这样才能够用笔记型电脑荧幕直播。也不必那个什么网址啊，什么新钥匙，但是要先连接那个 YouTube 频道，选账户，然后再进入用这个 OBS 来做荧幕直播哦，要连接到 YouTube 账户，也有的是连到 Facebook， 这个是要在这个工作室设定里面去设定，先按那个串里头，然后找到那个服务选项有10-20种，那大概找到最下面2个是 YouTube， 点按选一个，点按进去，然后要连接账户。如果有好几个频道，要选一个频道，
然后再做那个什么超连，也做那个什么直播的标题啊，然后点按那个我不是为了儿童打造的影片，有一个是一个火，要点选那个火，然后这个网页要拉到下面，按那个一个按钮一个按钮叫进行直播，按下去，就从那个自己频道的首页右上角有一个小小的图，就是摄影机中间有加号，我们自己频道的首页右上角有一个摄影机，有加号那个按下去，可以上传影片，可以进行直播，可以在这个频道的社群可以也有联合直播的，也有那个什么新增的，好像建议播放清单的，就选那个进行直播，点按下去，然后要管理直播就是要给它标题啊，然后点选是还是否为儿童打造的影片用，就先确定好，然后网页拉到下方按一个按钮叫进行直播，这样网友才能够在这个频道里面看到影片。那这个工作室你看有没有看到，连那个聊天室的信息都会出来，这样就是直播也成功了。那如工作室有，然后右上角，大概现在游标移到的这个位置，右上角这边有个摄影机小小的图小小的摄影机的图，然后中间有加号，按下去，然后有个进行直播的选项，点按进行直播，然后要管理直播要给它标题然后要确定是为儿童还是不是为儿童打造的影片，要很注重这个，然后网页拉到下面，有个按钮要记得要按进行直播要按下去然后这个自己的频道的有直播的网页才会显示出来。你看，连那个聊天室有人进来了，聊天打字的都会显示出来，这样就是直播也成功了。这个就是用显示器来做直播了。笔记型电脑旁边放个手机，你看手机有线上直播的课了线上上课的声音了线上读经的声音都可以接收得到，直播的时候都可以显示听得到这些声音你看那个画面有麦克风，然后有左边有没有有1、2、3、4、5、6个点，然后声音原则上都只有一个点。声音如果大一点的话，你看它有2个点，诶，现在没有了，它有时候会出现绿色的2个点这个麦克风接收那个手机播放影片的声音线上隔音的声音。我先直播到这里要停止点按结束